湾雕的一个品质，其实跟国外比起来的话，其实我们的品质是比国外还要好。我们自己有养殖渔场，那我们每天在抓那个台湾雕的时候，我们都是经过层层的把关，会去试它的有没有臭土味，或者是有没有农药残留，或者没有放药这一些，品质会比较好。可是我们在竞争上就是价格我们会比较高一点，也就是我们比较辛苦的地方。可是当我们的产品到国外的时候，让大家是试吃的时候，他觉得我们的产品的品质跟肉质都是比其他国家的比那个台湾雕其实是还要好的。台湾雕在国际行销的第一个那个货柜，由台南渔业公司呢来处理到新加坡，也希望说透过这个行销部分呢，能够分散过去一直比依赖于美国市场的部分哦。那从新加坡里头先做起点，那未来呢，不管是韩国或日本的话，也会陆续推广这些那个加工品的行销。台湾雕的加工厂的部分呢，过去他们都要送到高雄跟嘉义来做加工，尤其台湾雕的那个产地面积在台南是算全国第一，已经占45%了吧哈。也就是如果第一个运送路途的就近的话，还有增加一些我们就近渔业处理的一些人的工作机会，在地食材在地处理是一个比较便捷的一个方式。那也希望说透过它能够让更多的吸引更多的加工厂能进来，还有我们的渔民的一些渔获可以及时性的处理这样子。将军冷链的部分呢，即将在10月之后呢会交付给厂商来运作，那也会成立第一个在台南市的第一条针对台湾雕的一个加工线。那也期待说未来在去化这些台湾雕的一些生鱼的部分呢，可以做更进一步的一个加工处理，然后延长那个销售期限。掌握市政3分钟，台南进步向前冲。那么我们积极开拓外销的通路，这次在新加坡食品展里面获得了很好的成绩，那就是我们的台湾雕这次获得新加坡采购商的肯定。因此呢，在4月份的食品展结束之后，现在7月份马上就有第一柜的台湾雕销售到新加坡，有蒲烧雕，也有炸鱼块。那么也有整只的这个鱼的条冻，那也有可以用在火锅的鱼排，品项相当多，可以进去新加坡市场，这是非常好的。过去台湾雕销售的这个外销也都是一个非常好的项目，而且相关的检验都能够合格。这是我们前进新加坡，相信一定能够新加坡市场的开拓，渔民还有我们的农业局都相当有信心，未来还持续会把我们台南的优质的农特产品，包括台湾雕或者是虱目鱼或相关的农特产品，渔产、水产品，能够销售到国外去。另外是讲嘅，欢喜看9月26号的中嘉台南电新闻。议会第4届第6次电机会开议头一天，面对一摆花甲山风台造成花莲重大死伤的灾情，全体官员甲议员都来默哀。身为花莲光复乡一分子的议员殷爱达理，嘛代表各乡亲亲一个乡，感谢各界支援，同时希望后续无共阶段的重建过程，无哪里的色彩，无政治的意识，只有持续关心，互因偏乡的族人加一点温暖。花甲山风台造成花莲崩山湖大崩花下游的光复乡，目前统计已经造成14人死亡、86人受伤的严重灾情。对此，台南市会第4届第6次开议头一天，议长库里里的宣布，所有官员甲议员共同为花莲默哀，希望大家尽一切努力，互因恢复正常生活。我们台南市议会跟台南市政府，我们共同来默哀。为逝者默哀，为失联的这些乡亲们来祈福，希望尽早能够找到他们。默哀开始。
会中身为花莲公乡一份子的议员尹爱达理，除了代表宜兰乡亲表达上深的哀悼，感谢市民济物资的支援，嘛为后续无同阶段的重建过程，希望无政治色彩，只有持续关心。过程中悲伤的情绪，常常讲不出话，甚至流下目屎。非常谢谢主席给我这个机会，然后我也恳请大家。我们都很急，但是不要太急。大家都想要提供物资，想要提供人力，但是真的不要太急。因为这个路非常长，每个阶段会需要不同的物资，所以真的请听部落这边的声音跟需求。另外也请市长，拜托市长能够给我们在台南、新系、花莲的这些族人多一点温暖。我们可以再多一点帮忙帮助。机会开机嘛，拄好是市长黄伟哲生日，会中伊家己讲上好的生日礼物，就是上台完成施政报告。同时，趁中昼休困期间，大家嘛做伙替庆生，以希望市政推动顺利。至面对花莲的灾情，市长强调共岛一命，除了紧急调派消防替代役甲机构协助，对着涉及花莲的台南市民有救援的需求，拢会制定相关补助办法。台南市民，如果你有亲友在花莲的灾区，你因为帮助亲友，所以接待他们在一段时间内，我们是可以对于这个所需的费用再予以这个补助的。那原民青年返乡，原民青年返乡，如果台南市的这个有原住民的朋友，他本身是从灾区出来的，那另外也可以跟我们登记，我们来这个基于他们返乡来帮助自己的亲友所需要的衍生的费用，我们思考来尽速来提出一个补助方案。台南议会这摆开议，除了议员为当地建设需求来请命，面对支援花莲救灾感动甲难得的市长庆生会，拢写下一篇和谐温馨。台南新闻军籍张硕伟采访报道。台南大菜市8月2日重新开幕，原本摊商嘛是等待3天的时间，才重新回到市场营业。不过因为市府到底庞大的建设成本，爱反映伫租金，对一个月1736块起码12倍，互摊商压力沉重。对此，议员陈义珍积极向市长请命，希望延长3个月拍7折的时间。经过20天完成古迹修复、周边整顿甲景观改造的台南西市场，终于伫今年8月2日重新开幕。开幕以后，确实嘛吸引真侪市民甲观光客来捧场。不过因为摊商的租金对一个月1736块起到21782块，起码12倍。贸议员陈义珍接受摊商真情。第议会积极向市长请命，要求延长3个月拍7折的时间，来减轻因的负担。市长，我知道我们也有一些权益的做法，我们对于租金，我们先给他暂时好像打7折啦吼，但是这个暂时打7折这个期限是不是可以再拉长一些？因为在这个阶段来讲，他们整个营运的状况还没有完全恢复，还在适应这个市场形态的情况之下，而且过去有3年多的时间，他们没有办法好好正常的做生意，所以这3年多的时间，我们怎么去让他好好的适应回来啦？所以市长这个部分对于摊商的租金是不是打折的部分可以继续延续下去，让他们我们观察一段时间，如果之后大家摊商的生意等等的真的都有恢复怎么样，我们再来恢复这个正常，所以甚至维持。我不知道是73年、63年大折，又3年还是要打折多久？但是我真的很诚恳的说，以目前为止，您刚刚讲人少不等于钱少。但是因为我们在盖这个新市场，知道有一些投资，有一些计算的是非常非常大的，而且永远，我跟你讲，30-50年内都没有办法。市府伫西市场至少投入1亿7千万的建设成本，连带反映伫租金的起价。虽然使用者付费理所当然，不过如何处理予摊商适应，加弥补过去损失的平衡点，都由台市府好好评估。台南新闻军籍张硕伟采访报道。
台湾水务天团26号上午举办2025年青函奖学金的颁奖典礼。该活动对1995年到今已经连续办31档，今年总共有913名来自台南市的青函学生获奖，总发放金额高达427万元，充分展现对弱势教育的长期关心。台湾手表天团推动青函奖助学金，举办到现在已经31档，关注的金额超过1.2亿。26号上午举办114年青函奖助学金的颁发典礼，包括市府教育局副局长杨志祥、民政局主秘杨亚玲，以及多位的民意代表、助理拢到场出席，肯定这项有意义的活动。要代表这个市长来谢谢台湾手庙天坛，每年已经做了连续31年这样子的颁发奖学金。那今年的学校将近120所，学生有将近1000个人能够受奖了吼。那颁发的奖学金也将近快500万。那可以看得出来，我们台湾手庙天坛这个香火鼎盛，那能够把信徒的这一个所有的捐献的爱心做最好的社会的公益。那我相信这个对我们全市的学校来讲的孩子都是一个很大的鼓舞。会中天坛董事会副董事长左永聪表示，每年青函的奖助学金大约颁发400-500万，未来希望会用扩展到整个大台南，透过市府的帮忙，发掘更加多需要帮助的对象。天坛办这个已经有超过31年了，那这每年中间都是大概有400万至500万的奖学金给学生。那今年呢，以后呢，我们也预计把这个扩充到比较大台南比较大台南的地方，比较有乡村的地方，扩大这个范围。我们也请市政府给我们大家一起帮忙，找出需要帮忙的对象。那以后呢，就是我们把这个信众的爱心捐给帮忙一些需要的学校。除了青函奖助学金，另外庙方还佮捐赠60万，予市府教育局作为统筹急难救助来使用。今年受奖的总共有117间学校，913名学生来获奖。上午伫个天坛的庙埕，有着各校的代表一一来接受表扬颁奖。台南新闻林彦根采访报道。中秋节特别到啊，中西区公所为了关怀区内独居长辈，特别结合南美里办公处加云林社区发展协会关怀据点，号召志工做回来做往来所，透过专业老师加正人的力量，完成160客啊，而且趁小小出路，赶紧分散给全区的独居长辈。搁再过一礼拜外，就是中秋节。由中西区公所发起的丰沛送暖中秋团爱的活动，26号伫个南美里活动中心来登场，透过区公所、里办公处、甲立发展协会关怀据点，号召这位热心的邻里志工，伫个专业丰沛老师黄明俊的带领，共同制作往来所，对制作、包压、丰沛到新品包装一条龙来完成。现场充满着厚厚的奶油往来所的香味。足感谢咱南美里咱的曾朝清里长甲咱社区这志工甲咱社区的理事长来斗相共因为对去年开始，其实是有人先捐一台烤箱因就运用这台烤箱伫里来办丰沛的课程其实去年就开始咧做咱的凤梨酥因是先内销啦送咱因家己里来的长辈时代。经过一档的训练其实大家拢已经出师所以今年较扩大参与互咱遮中西区20个里所有的独居的长辈拢会当来接受到因这份的爱心甲这份的温暖所以伫遮真足感谢咱里长、理事长甲咱所有的志工的斗相共互咱这届中秋节嘛过甲足有意义的所以伫遮感谢咱所有的好朋友这届共同来参与安尼。区长表示，去年因为南美里获赠一台大型的烤箱，伫个里长张兆庆的带领，开始制作往来所，送予里内独居长者。今年扩充范围，并增加一台烤箱，预计要制作160盒的爱心往来所，要伫个一天内全部来完成。
并且分配地产予专区20里的独居长辈。上午区长除了致敬感谢状，予里长、发展协会、甲立方辈老师，现场嘛邀请3位独居长辈代表受赠，场面温馨。台南新闻林云根采访报道。旅游景点、私房秘境拢底家，特色美食乐力哉，生活时事抢先报，中嘉新闻周报，深耕在地，放眼全国，掌握最新地方资讯。每周六下午1点，就在高雄都会台。伫高雄这文站附近有一间开肉色饭的小食店，要到用餐时间已经有人客咧等，但是因为因的招牌肉色饭旁公袂油，分量阁真实在。另外，经过长时间控的软骨饭，嘛是店内高人气，受到真侪消费者喜意。夹起一块胶质感满满的软骨，油亮光泽清楚可见。这家位在捷运站附近的肉燥饭小店，不到用餐时间已经有客人上门。不仅肉燥饭备受欢迎，软骨饭更让吃过的客人赞不绝口。因为我们的每一块都会选就是它的品质，然后我们都是经过10个小时去熬它，所以它里面的那块软骨就会变得很软烂，基本上就是入口即化这样子。软骨饭，然后肉燥饭跟蜜汁鸡柳都蛮多人点的。其实蜜汁鸡是我跟一个老师傅就是学的，然后他是做川菜的，对，那这个蜜汁鸡是他自己有的菜这样子，对，那因为他也不做了，所以我就刚好有这个机会，然后就去跟他学起来这样子，蛮特别的一道菜啦。将荷包蛋轻轻化开，金黄色的蛋液缓缓流下，底下这碗以手切工法制作而成的肉燥饭，每块瘦肉都比一般肉燥更大更实在，舀起满满一勺肥瘦相间的肉燥饭，咸香不腻，入口即化。不只是店里的招牌，也是老板最爱的儿时味道。因为我从小是在就是妈妈的就是餐厅上班这样子，对，然后因为后来他们退休了，然后我就想说啊，那我刚好可以出来创业。然后因为妈妈她从以前小时候都会煮肉燥饭给我们吃，我就觉得超好吃。我就想说，那我就以这个为特色，然后出来这样子。肉燥饭我们都还是坚持就是用手炒，那手炒的话，它会多一个独特的香味，就是我们就是一直坚持用手炒这样子。位在捷运站附近的肉燥饭，老板将儿时的美味重新还原，不论是招牌肉燥饭，还是许多饕客都爱的软骨饭，都能吃出细火慢炖的诚意与对传统滋味的坚持。记者洪俊杰、李品荣高雄报道。高雄兴达港的观光渔市今年迈入第10档。日前，伫经济部的补助完成市场的改造工程，都要将熟悉的用餐环境全面升级，而且还有新的入口意向，提供民众兼顾美感加适应的消费体验。打造市场崭新入口意象，设置蓝色钢构框架，内部整合蓝白交错顶棚，这是兴达港观光渔市改造后全新风貌。而港边增设港口共识休憩区，不仅提升购物与休憩品质，也进一步强化观光吸引力。很清洁啊，很整洁啦，那个看起来比较团一致啦。很好啊，就刚才讲的，第一个看起来就是整体看起来也干净，然后很明亮，对，然后。这样子的话，大家生意好的话，心情也很好。顾客来的话，也不会觉得很热。这样比较整齐又比较漂亮。我觉得很宽敞，然后很干净，东西很便宜又很新鲜。就带小朋友来的话，就是他们很开心，很多试吃的这样。兴达港观光渔市以各式肥美海鲜、海味小吃闻名，百余摊新鲜渔产。以及在地独特的渔村景致，是南台湾指标性的观光消费据点，并朝向兼具文化、观光与社区共融的复合式机能场所。我们这次借由合法10周年，然后由我们在地立委邱志伟立委在前年帮我们协助申请，
然后向中央争取了1300万的经费，帮我们整体的场域，然后遮阳设施以及遮阳帆布都做一个大改造，然后还增设了一个入口意象，然后在港边，然后还建造了一个港口栏的共识区。新达港观光渔市管委会指出，摊商们对市场焕然一新的面貌感到高兴，并以热情赞助方式回馈给老顾客与新朋友，大力响应这次10周年，并举办消费满百抽奖活动。记者李正道高雄报道。全国儿童得奖奖日前伫新北市美术馆闭幕，来自全台900件作品，将伫遮展出2个月。其中来自新北市永平国中的学生林余香，用棒球作为主题作品摕下银奖。另外，还有呼应赛车电影的作品，同款展现少年世代创意甲实力。蜿蜒盘旋的巨蛇与挥棒出击的动作结合，充满张力的作品呈现出力量与速度感。新北市永平高中的林余香以去年底台湾获得国际棒球赛事冠军为发想，作品蛇来运转，强棒出击，在全国儿童陶艺奖脱颖而出，获得银奖肯定。台湾不是得第1吗？所以我就以这个当发想去出发，做了它这个棒球的。然后呢，蛇年是因为今年是蛇年，然后以往的棒球比赛可能都在第2名的时候就输了，但是我们这一次扭转了局势，我们变成了第1名，所以我觉得这个是一个很好的寓意。我的名字就叫做蛇来运转，强棒出击，这样。这个蛇头太重了，它一直接不上去，但是我们后面是以这一个比较大的去当防守的，把它拖住了，有点像是我们制服了这个蛇，我们赢得了奖，就是第1名这样子，很开心，因为这是第2次得到另外一个全国的奖项，所以就代表着说我以后大学有望了，这样子很开心。大的重要性就是让我爱上了立体作品，就是我越来越喜欢做立体的东西，然后原本都是做平面的，然后现在开始做成立体的，就转成立体的作品这样。林余香开心与作品合照，她表示能在比赛中获奖相当惊喜，也让自己对未来的艺术之路更有信心。国中组的首奖则由来自嘉义市立民生国中的范书维获得，黑白格旗挥舞飘扬，红色赛车服的车手神情自信，举手庆贺。作品《极速幻想》将赛车的速度感表现得淋漓尽致，也呼应近期赛车电影的热潮。这些优秀的作品当中，我们可以看到，他们展现的题材都非常的丰富，而且风格非常的多元。有那种灌篮的动作跟金门大桥结合的，然后还有那个赛车手在赛道上急速奔驰的那种热血的画面，以及我印象非常深刻，有一个低年级组的学生，他以撑杆跳为主题，那描述那种选手们奋力搏的经典画面都可以看得出孩子们透过这些艺术的创作来展现艺术的生命力。超过100件的作品将在新美馆展出到9月底，精致的做工让第一天到场的观众啧啧称奇。欢迎大家到场共襄盛举，看见孩子们的创意及坚持，也把陶艺文化传承下去。记者施凯文新北采访报道。基隆市环保局的喷射车拄要对原本的黄色改成蓝白色的海洋风格，并且画上一个古水的海洋生物以外，连喷射车的经典演讲，嘛邀请视障钢琴家许哲成来弹。市府表示，这款的改变，就希望让市民到喷射时，嘛成为一件真快乐的享受。基隆市环保局的垃圾车换新装楼，从原本黄色系改漆绘成蓝白色系海洋风，也画上黑雕、安后以及锁管等基隆常见语种的图案。另外，环保局也特地邀请著名的视障钢琴家许哲成，亲自用钢琴弹奏垃圾车经典旋律音乐给爱丽丝收录播放。比起原有电子版的音乐更加清脆悦耳。代表市长谢国良出席垃圾车换新装活动的副市长邱佩玲表示，希望让市民朋友到垃圾时不是一件苦差事，而是一件快乐的事。知道我们市长做了一个 iVoting， 那 iVoting 上针对民众的需要做了很多调查，那其中垃圾车大家就很希望可以换一个新的颜色，
所以今天换新的颜色是经过基隆市所有的市民大多数人觉得应该换装，所以我们才在这回编了预算，把我们总共有80部车子，我们预定画13部，那今天有3部在现场展示。画了蓝色是基隆海洋的风貌，更重要的是我们还画了很多基隆有名的鱼、鸥雕、小馆，还有一些其他各式各样的，让民众看到感受到不一样的氛围。有民众认为说，这个垃圾车本来就是应该是黄色哈，那如果改成蓝色，会不会造成一个混淆？会？其实不会的，因为换颜色不是我们第一个，新竹、嘉义跟花莲都有换过，各有各式的颜色。那基隆是海洋城市，那怎么样让漂亮的海洋在大街小巷可以穿梭的走？其实那也是一个美景啊。看到我们的海洋的元素在基隆，然后大家在倒垃圾是一天最繁忙的时候，同时我常在笑，倒垃圾是跟很多人可以互相碰面的时候。那倒垃圾看到很漂亮的海洋元素的垃圾车，更重要的是看到我们的清洁队员这么热心的愿意帮大家服务，还有徐老师的很好听的音乐，我相信倒垃圾不再是一件苦差事。视障钢琴家许哲成则表示，很荣幸受到环保局的邀请来弹奏垃圾车经典旋律音乐。因为平常听的都是电子音乐，比较集中，那自己弹的就会比较悠扬吗？还是什么？比较分散，把你的感情都放进去，比较分散的那种感觉，比较散开来，就是感觉上听起来比较舒服，自己都会被自己的音乐给感动了，这样子。那民众一定更感动。谢谢你，谢谢老师，谢谢。虽然眼睛看不到，但是许哲成听说垃圾车改漆绘成蓝白色系时，他第一个想到应该搭配的音乐是蓝色多瑙河。跟蓝色多瑙河两曲可以并用这样。对，我会有这样的想法，这样可以想要试试看。基隆市环保局长马仲豪表示，如果市民反应不错，环保局计划逐步把所有垃圾车全部换新装，但是不包括黄色系的资源回收车，因为有限制。我们这个基隆市这次的垃圾车来做全新的外观的全新升级那我们会陆续逐步的来针对我们大家印象中黄色的垃圾车的部分，把它改造成这个海洋的风格。那如果各位市民朋友体验到看到了我们的新的垃圾车以后，觉得也很不错，也欢迎给大家请大家给我们多一点的回馈。我们原则上在计划中也会逐步的将我们所有基隆的黄色的垃圾车都逐步的会这个更新为大家今天看到的这样子的海洋风格。那在回收车的部分的话，是不是因为有一些限制，所以比较不可能回收车也一开跟着变成蓝色？是在回收车的部分，因为它绝大部分是由环境部来做相关的补助，所以它在车体的相关的规范上面比较有一些规范性但是黄色的垃圾车就没有相关的限制，所以我们在这一波，我们首先会以黄色的垃圾车为主来进行相关的改造。视障钢琴家许哲成虽然眼睛看不见，但是也希望透过触觉体会感受换装后的垃圾车。由副市长邱佩玲亲自搀扶许哲成触摸垃圾车，并且还讲解绘画的图案意义，更在环保局长马仲豪帮忙下协助许哲成坐上垃圾车的副驾驶座，让许哲成好开心。这一幕也让现场所有人都很感动。已经在开这台车，可惜无照，不然我就开这个垃圾车。可以随车，你可以随车没有问题，可以随车。副市长邱佩玲代表市长谢国良感谢许哲成的协助，以及所有环保局同仁们的努力，让基隆在追求整洁之外，也可以在日常生活中感受来自海洋和音乐所带来的温度和品味。记者吴俊松基隆采访报道。感谢收看9月26号的中嘉台南电新闻，我是郭文杰，咱再会。
随手关灯还不够，换装 LED 灯泡可以再省68照明用电，清洁滤网可以再省10%冷气用电。